流年的速度快极了，快到甚至连叶慈都没有反应过来，就只看见刚刚还拥着自己的那个怀抱，在瞬间之后就变成一个人间嗜血的凶器一般，朝着不远处的秋水不染尘奔了过去。叶慈愣在原地，他甚至能感觉到自己身上还残留着体温，还有他的呼吸。只是抬眼去看的时候，流年已经仿佛一道光一样逼向了秋水不染尘，而他手里的剑更加快，早就比他更早一步地到达了秋水不染尘的边上。其实不光是叶慈没有反应过来，就连秋水不染尘也没有反应过来。他明明上一秒钟还在跟公子游打招呼，怎么下一秒钟那个赖在公子游身上的男人就像饿狼一样朝着自己扑了过来，一支箭毫不留情地射向了秋水不染尘的心脏。还好秋水不染尘下意识反应得快，就这么生生地避过了，然后立刻抬手给自己加了一个魔法防护罩，不然的话只怕这一箭要搞掉自己一大半的血。今天的天气很不错，秋水不染尘的心情也很好，因为今天一大早他卖出了不少药水给黑莓世家，价格非常让他满意。其实对于秋水不染尘来说，他做的药水卖给谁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对方付钱痛快，给的价钱也让他满意，那就再好不过了。他可不在乎买药水的是黑莓世家，还是追杀他的北部大陆的三大工会。啪啦啪啦地数了数手中沉甸甸的金币，秋水不染尘从中划出了一大部分变成现金，存进了自己的账户里，只剩下一小部分成为自己在游戏里的运作资金。而后他就朝着飞行管理员奔去。今天可是开资料片的日子，秋水不染尘当然没有忘记要去升级自己的等级上限。开玩笑，他可是攒了不少的经验呢，得快点升了级，等级高了之后去更高级的地图探险，顺便提高一下他的制药等级。怀着这样纯洁而明确的目的，秋水不染尘交给了飞行管理员200枚金币，强忍着心痛坐上了施救，就朝着英雄城飞去。在经过了起飞和降落两次狼狈到了极点的体会之后，秋水不染尘终于降落在了英雄城的飞行平台处。他拉了拉自己的斗篷，将自己罩在那灰秃秃的斗篷里面，快步朝着职业大厅奔去。他一直觉得今天天气很不错，他的心情也很好，相对的应该他的运气也会不错，只是好像事实上并不是这样的。就比如他还没有走下飞行平台，居然被拥挤的人群推了一下，打了个踉跄。其实对于人满为患的地图，这样打个踉跄没有什么了不起的，秋水不染尘也没有在意，只是这个踉跄之后他的脸就黑掉了。秋水不染尘看着自己现在踩的位置，内心发出了狼嚎一样的吼叫声。他不知道是不是自己跟公子优打过交道之后，就彻底的跟猎人这个职业开始不合起来。首先拿到追杀令之后，开始追杀他的玩家不管等级如何实力如何，他粗略的计算了一下，竟然是猎人最多。这也就算了，反正这些小蚂蚱想要杀他还是有点自不量力的。不过在追杀令出来之后的第二天，他就悲催地发现他被一个顶级猎人接了追杀令。当然
这个人就是西部大陆的流年。当从论坛上知道这个消息之后，秋水不染尘真想为自己捧一捧，伤心泪水。你妹呀，怎么谁接不好就流年接了呢？要知道法师对上猎人胜算只是一半对一半呀。更重要的是，经过了跟公子优打交道，他已经彻底恶心死了这个职业，死都不想再跟猎人交手。现在可好，系统直接送了一份大礼给他。也罢也罢，反正流年在西部大陆，他在南部大陆，只要自己不乱跑，那个家伙基本上是不会来南部大陆找到自己的。抱着这样的念头，秋水不染尘平平安安地过了开资料片前的最后一个礼拜，然后他就来到了英雄城。这是新的开始。可是秋水不染尘怎么也没有想到，他的新的开始在刚刚下了施救之后又被猎人蒙上了一层阴影。猎人最强大的地方不是远程攻击，而是他们的不要脸，他们永远是两个对付一个。当然在这个问题上，术师也是同样不要脸的。但是问题是，术师的宝宝不是永久的，是有时间限制的，不像是猎人的宝宝，只要喂他吃的，他就永远死不要脸地跟着。而且猎人的宠物基本都是动物类的，只要是动物他们就要吃，而吃了以后势必就要拉。关于这一点，秋水不染尘是十分佩服命运做的细节太到位了。因为在命运的设定中，玩家并没有遵守现实生活中生物吃喝拉撒的正常程序，倒是宠物却严格遵守了这一条规定。猎人的宠物会有吃饭和喝水的需求，同样也有拉屎和撒尿的需求。你不能要求人家光吃不拉，光进不出，又不是耶稣，对不？他们吃饭喝水的时候没有场合的忌讳，当然拉屎撒尿的时候同样没有场合的忌讳。一般猎人的宠物粪便排泄出来之后，大概一分钟左右的时间就会被系统刷新掉。在野外的时候，猎人一般不会管宠物什么时候拉还是什么时候撒，但是在城里面的话就要考验各个猎人的观察能力了。时时注意自己宝宝状况的猎人或许会在宠物排泄的第一时间内发现，然后用系统所赋予的特殊物品清理掉排泄物。但是如果猎人并没有察觉到自己的宠物排泄的话，那这些排泄物就只能等待系统自动刷掉了。如果遇见这样的情况，其他的玩家就要特别小心，否则就很容易踩到这些排泄物。其他玩家踩到这些排泄物的话，没有任何的办法，只能找个有水源的地方清洗掉这些东西。不然的话，系统会一直提示你，当然也同时提醒你附近的玩家，有一某某某玩家的脚上沾有一生物的排泄物。对于这种设定虽然很近现实，但是不可否认也很让人讨厌。特别是踩到宠物大便之后又找不到水源清洗的玩家，更是深知这种设定的变态了。而现在的秋水不染尘好死不死，在刚才被人一撞的踉跄之后，就踩到了那一堆新鲜热乎刚出炉的宠物大便上。他甚至还能看见那个戴着帽子匆匆离开的猎人，丫的根本没有发现自己的宠物拉屎，就这么大拉拉的头也不回地走了，只留下秋水不染尘一脸悲愤地站在原地，内心无比的哀嚎和痛苦。他
奶奶的，这都是什么事情啊？由此，秋水不染尘可以断定，自己跟猎人这个职业真是相当的不对盘。很快，那堆宠物的排泄物被系统刷新掉了，但是粘在秋水不染尘鞋子上的那些东西却还牢牢靠靠的在那里，静静的等待着秋水不染尘去处理一下。秋水不染尘低头看了看脚上的东西，真的泪流满面，果然是再牛逼的肖邦也弹不出他此刻的悲伤啊。他踮着脚尖，尽量不让自己的脚掌着地，一瘸一拐地朝着城里面走去，希望能在这城里找到一个有水的地方，可以打理自己。因为秋水不染尘带着斗篷，所以系统在提示附近玩家的时候并不会暴露他的姓名，可是附近的玩家还是会像是躲避瘟疫一样避开他，弄得秋水不染尘内心那个眼泪跟大水一样。他将自己的斗篷更加拢得严密一点，希望将自己遮得更加严严实实，最好就是让他一辈子都不被人发现才是最好的。在城里绕了大半圈，秋水不染尘终于找到了有水的地方，迫不及待地就冲了过去，将自己的鞋子洗干净之后，这才似乎扬眉吐气了一般。使劲地洗了洗手之后，秋水不染尘确认自己身上再也没有那倒霉的气味之后，这才直起了身子，长长地呼出了一口气，朝着职业大厅奔去。这一路上再也没有出现什么问题，这让秋水不染尘颇感欣慰。今天虽然踩到了一堆狗屎，但是这并不代表自己很倒霉，是不？反正这种事情很少有人遇到，说不定这还算得上是一种好运气呢。秋水不染尘是一个善于安慰自己的人，心胸开阔，所以就算遇见了这样的事情，还是很快就能释然。很快，秋水不染尘就已经来到了紫藤花园的门口。还没有进入花园，秋水不染尘便已经闻到了一股紫藤花特有的幽香，随着清风飘了过来，悠悠地围绕在鼻子边上，让人的心情也变得好起来。他走进了紫藤花园，顿时顿住了脚步，只看到在璀璨的星光之下，无数紫藤花瓣就这样随风飘舞着，和它们一起飘舞的还有那紫藤花特有的香味。在紫藤花园里，除了有这样美丽的景色之外，还有飘荡在空气中的美妙音乐。此时此景，要是秋水不染尘这个没有什么浪漫细胞的男人也觉得有些异样的感觉，仿佛有一种柔软却又蠢蠢欲动的感觉在他的内心深处不安起来。他伸出手抓了抓头，放下了头罩，深深地吸了一口空气中那甜美的感觉，让整个人的身体都变得懒洋洋起来。其实玩游戏并不一定完全要注意等级呀、装备呀、能力呀，如果光是这样的话，不是太辜负了游戏公司的美工们做出这样的美景了吗？任何人的生命中不能都是绷得紧紧的，劳逸结合、松弛有度才是最为长久之计。大概是这里的气氛太好了，秋水不染尘决定放弃飞奔去隐藏在紫藤花园里的那座白色建筑物里学习技能的想法。这个时候如果跑过去，真是太不明智了，这种时候应该慢慢地溜达过去。秋水不染尘是这么想的，当然
也是这么做的。他一边徜徉在紫藤花园那如画的风景里，一边看着周围的玩家在紫藤花园里的举动。他们都和自己一样放慢了脚步，沉醉在这样的美好里。还有很多女性玩家甚至在这里摆出各种姿势留影，或者是跟着游影诗人的琴声翩翩起舞，总之是美妙极了。这些玩家中有和自己联盟大陆的，当然也有敌对大陆的。在紫藤花园里，似乎大家都已经放弃了敌对的念头，全部沉浸在这样难得的景色中。秋水不染尘抬眼四处看看，发现居然还有玩家在这花园里深情相拥，亲密接吻。他会心一笑，也是，这样的环境就好像是一个催情剂，情侣们在这样的环境下难免会有些心境荡漾，他是十分理解的。因为不要说是情侣，就连他这样的单身汉也有点春心萌动了呢。秋水不染尘自然不好意思盯着别人情侣看，只是摸了摸鼻子，转过目光继续朝着大厅走去。不过在转开目光的一瞬间，他忽然觉得那对情侣中的女性他好像认识，下意识的又转回头去，仔细的去看了看那对情侣。只见男方正把女方按在紫藤树干上吻得激情，不过男方的头似乎遮住了女方的脸，让秋水不染尘无法看得清楚明白。倒是那个男方的动作全部落在了秋水不染尘的眼里，只见他的手朝着那个女的腰间摸去，看样子要有更加火爆的场景出现了。秋水不染尘在看还是不看的矛盾中纠结了一秒钟，就决定继续看下去了。不过显然天不随人愿，那个男的没有继续下面的动作，倒是弓着背弯着腰拢住了女方。秋水不染尘是男人，当然知道这个动作是怎么回事，他不怀好意地笑了笑。哎呀，欲火烧身的感觉那是相当的不好，他明白，他明白得很。他估计现在这个男人某个部位应该很疼很疼，一想到这种疼，秋水不染尘就笑得更加幸灾乐祸了。不过这个动作让秋水不染尘明明白白地将那个女性的面孔看了个清清楚楚，居然是公子优，他不会是看错了吧？秋水不染尘揉了揉眼睛，还真的就是公子优。天哪，那个随时都板着死鱼脸的公子优居然会跟一个男人在这大庭广众之下卿卿我我，这一定是他打开的方式不对。公子优，哎，真的是你，我还以为我看错了。秋水不染尘望着公子优笑得尴尬，紧接着一只凛冽的剑就朝着他飞逼过来。靠，咋回事？在命运中最快的职业是盗贼，其次是猎人。不过对于流年这种猎人，放眼看去整个命运中又能有几个盗贼能快过他呢？流年的反应是快的，流年的剑更是快的。叶慈只来得及看到他飘忽出去的背影，就看见他整个人已经冲向了秋水不染尘。秋水不染尘自然也不是吃素的，虽然直到现在为止他也不清楚自己到底得罪了什么样的人物，不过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情不代表他要弄清楚事情之后再动手。如果那样的话，这个人就不是秋水不染尘，那是二货。秋水不染尘在遭遇到了流年的攻击之后，
第一时间就给自己套了一个魔法防护罩。这个防护罩的持续时间有10分钟，因为只有3级，所以总共只能吸收30000点的伤害。当遭遇到的伤害值超过30000之后，防护罩会自动破碎，而魔法防护罩的守护时间是1分钟。根据这一条，只要秋水不染尘能够保证自己在1分钟之内受到的伤害小于30000点的话，那么他就可以一直牛逼的无敌保证自己不死了。这个想法如果面对其他人的话其实是很好实现的，但是如果这一条对上了一个刚刚被激怒的流氓的话，或许有那么一点点困难。